跪下！你给我跪下！皇上，臣妾不知犯了何罪。你看看，啊，这是你们浪费的吗？你们连猪狗都不如！你都把它带回去，你和你的丫头都把它吃了。再有一点浪费，看我怎么惩处你们！臣妾知罪，臣妾遵旨。娘娘用膳了，让我吃那些喂猪喂狗的剩菜。娘娘，皇上叫于公公来了，就在边上看着呢。那些宫女都来了吗？嗯，来了。贵妃娘娘，于公公，于公公也一起用膳吧。不客气。来，你们都坐下。哎呦，这么臭，怎么吃啊？是啊。哎呦，真恶心。皇上有旨。不准浪费一粒粮食，都吃吧。